我是嘟嘟助眠的播种。这一节课我们来讲一下这个剪映用剪映如何来抠图抠我们的绿幕图，以及我们所需要的一些素材人物，以及我们的一些所需要的特效需要的一些素材。OK， 我们现在是准备了这么几个素材不要紧张，我们如何把这个美女把它抠下来？那么说我们在选择这个抠的这个素材尽量找这种主体它的一个轮廓比较清晰的，以及我们的背景不要那么的花里胡哨的太这个杂乱的话它是不好抠的以及我们的这只鸟我们做这个鸟叫声我们都需要去抠，把这个鸟单独的抠下来，然后做成绿幕背景我们选择的你看这些素材，它的背景都非常的干净轮廓很清晰不要选那些比较花里胡哨的这样子非常的难抠细节它抠不好。OK， 现在我们就来开始创作打开我们的剪映，开始创作同样的，我们把我们的需要所抠的素材拖入到我们的这个素材栏里面，纸巾这样子鼠标左键拖进去。好 ，OK， 我们现在就来创作了。对于我们这种素材这种是我们用了的特效的我们就不需要把它做成这种9:16的不需要因为我们是在整个这个场景里面的一个特效我们只需要就这样子就可以了。好，我们选这个素材，然后我们有一个旁边看到没这有个抠像，抠像的话，我们人物这个有一个色度抠图，还有我们自定以及我们的智能。色度的话，我们主要在一些颜色它比较鲜艳、相差的这样子的一个素材，然后进行抠图。但是色度抠图的话，它的抠出来比如选取我们的一个着色，它抠出来是没那么细致的我们可以看一下你没看到它这个边，它会有一些锯齿除非你这个背景它非常的鲜艳所以说会抠得好一点色度会用它做一个出招的一个抠法然后我们选择自定义以及我们的智能。智能的话，它是只能针对这种人物或者是你的主体非常清晰的、干净的。你看，我们选择智能它一下子就抠出来了，受着感觉非常的快抠的也不错同时你也可以用自定义，选择我们自定义，选择我们的智能画笔，然后在我们的主体上进行涂抹你看到没？这个蓝色的这个遮住了，这就是我们被选中的物体被抠住的。然后我们这里选择可以在大小这个笔刷笔刷你可以调节它大小。然后我们的还有这个树枝我们直接这么涂抹就可以了。好 ，OK 大致就差不多了这根本就不用去把它抠出来。然后我们所遮住的这一部分就是我们所需要的部分，而这边旁边这些白色的就是我们是需要把它去掉的部分。然后点击我们的应用效果你看一下是不是抠好了
当然，你用这个智能抠图啊，它也来得快，所以根据自己的一个喜好，但是智能抠图的话，只能针对这种这种场景主体比较干净的是可以把它直接就抠出来然后呢，抠完之后，我们需要把它做一个绿幕绿幕呢，我们在这个搭建的时候才能很好的去运用它，把它做成一种透明的，因为这个剪映它是不能输出透明通道的这个素材它只是 AE 才可以，或者是 PAR 或者是 PR 才可以的。那么说我们现在我们的素材我们的素材这是我们的本地，这是我们的云素材，这是我们的素材库，它提供了很多很多的这里面你看你这个绿幕看到没这里有很多很多的，然后包括我们简单跟他讲一讲这些吧然后你看它这里热门片头很多的我们在一些创作的时候都会用到这里面的一些素材我们今天只需要的是一个绿幕这个背景，现在背景这里跟绿色的，对不对红色的我们直接把它给拖下来就可以了我们也可以把它往上拖进行一个层级关系这个绿色你看它还盖住了，我们可以改它的一个层级关系，那 OK。那么这个绿色的话，你看我们这边是没有遮住，这边是没有，我们同样的，我们之前所学的基础里面，把它的一个宽度拉大，但是这里有个小的一个细节小细节是我们的绿布尽量让它鲜艳一点，这样子在我们的一个抠图抠绿色，它就会抠的特别的干净，或者是比较精细一点，然后我们就要把这个绿色调的更亮、更绿，然后我们调节我们把它的饱和度，你看是不是很鲜艳？然后亮度我们再调亮一点所以这样子在我们后期的这个搭建它相对来说就比较快一点，而且比较抠的干净一点尽量把这个绿色把它做得鲜艳一些。好 ，OK， 这个我们抠图就完成了。好 ，OK， 然后我们直接是导出一样的，但是这是我们的一个效果素材效果素材我们的音频是要把它输出一定要有输出出去不然的话这个鸟它就没有声音的这里是需要输出我们的音频同样的这里我们都不需要改，然后导出到我们的一个文件夹里面，然后名字修改，比如说这个是什么鸟，或者是你自己选择，然后进行导出我们来进行练习这也是本地的选择同样的这里一样的抠图，然后这里一个画面基础旁边这里有一个抠下比如说我们这里抠下，我们尝试一下这里在处理中，感觉抠的还可以，感觉还可以吧它是这个用色度抠团，因为毕竟这个图的话，它你看这里的颜色跟周围的颜色，你看这里颜色跟周围的颜色它是有多比较激进的，所以说在这里抠的时候，它很容易会抠的有些残区比如说我们用色度抠图你看到没它这里黑色的就已经被抠掉了被抠掉了色度抠图我们还用的比较少比如说我们自定义不要的涂抹这个我们主体
OK，然后我们再选择这里的主体这里还有一点点进行涂抹这里还有一点点，这里有一点点整体我感觉差不多了OK， 好，我们就它开始处理中你每一次这个修改，它都会进行一次运算，就是我们稍等一下处理的速度的话，跟你的这个电脑有关。OK， 我们点击应用来播放看一下感觉非常的不错我看起来是不错。同样的，然后我们在我们的素材库这个背景同样的，当然你也可以就是这个背景一直保留在这里保留这里，然后呢抠你这个其他的一个图也是可以的我只是给大家演示，所以说就把这个绿幕给删掉了同样的，我们这个调节它的一个饱和度然后亮度再拉大一点，然后我们才把它的这个放大不要等比例，然后我们只需要你调它的一个宽度 OK 这个程式就非常的分明了。所以说在我们的后期这个软件在处理这个抠泥木的时候就会非常的好。然后我们涂鸦了导出选择自己的文件，然后我们的音频一定要勾上勾上。然后我们在抠图的时候你比如说我们这个我只需要这一段，然后后面我们就把它裁剪。裁剪的话，你按住这个键盘上的 Ctrl 加 B Ctrl 加 B， 然后就可以剪成了。后面我们就删掉删除 delete 或者是我们返回，或者是你这样子拉也可以看自己。当然我们 Ctrl 加 B 的话会快一点进行检测它的一个快捷键。然后 DT 我们删掉你只要这一部分，因为我们这种鸟叫的声音它是这种特效效果它是很短的最多就1秒2秒这样子我只是给大家一个示范同样的我们现在是抠我们的一个我们这个立背景我们就被删除了。比如说我们抠这个美女的话，它是一个9:16的，所以说我们现在要调它的一个比例的话，调成抖音的一个比例抖音的一个比例。然后我们把这个隐藏掉，我们来抠这个美女我们同样的抠像，然后智能抠像这个智能抠像对人物它是非常非常不错的你看抠的我觉得还是可以。但是我们用自定义自定义的话，我嫌特别的麻烦。这个人物他有一些细节会处理不到我们再来应用其实跟我们的智能抠图差不了多少的，我感觉差不了多少差不多的同样的，我们把这个美女把这个绿幕拉到对齐这样子我们那个美女的绿幕就做好了。同样的，我们比如说我们要抠这个，我们把这个删掉这个美女，同样的我们用智能抠图进行选择。那你看这个抠美女的话，你看我感觉抠的还不错
啊，只是这里有些瑕疵啊，这个瑕疵没办法啊，因为这个剪映抠图的话，它有些细节是做不到的，它不像 AE 一样，你可以一点调它的细节啊。我们用这个自定义一样的笔刷，然后这里好像多了一点，我们可以放大，然后选择我们的智能，这里可以查出橡皮擦，比如这里多了一点点啊，我们可以把它这个擦除掉。啊，这个角被我们弄掉了，然后我们再选择笔刷才小一点点，它才运算。所以说这个剪映它没有钢底工具，所以说啊，相对做一些细节就不是很那么的完美。但是我们做特效的话，我觉得已经可以够用了啊。OK，选择我们智能好应用啊，我觉得这跟这个智能抠像差不多。但是我在抠图有一些图的话，然后你看这里就好像没有抠好啊，这剁出来了啊，得一点点去修改。然后这里我们需要把它擦除掉，这里需要擦除掉。所以说这个手动的抠图的话，是一个慢活是一个慢活啊，所有的一点点去抠，再运算一下，然后应用啊，我们看一下啊，整体还差不多。如果说我们用智能抠图的话，你看反而会觉得这个智能抠图啊，抠这个人物啊，它比这个手动，我觉得抠的还可以一点啊。这个脚这里你看啊，你看脚这里还有这个背影，你看。但是你如果用手动去抠，你看到没？这个脚它就比这个智能的抠的好一点啊。所以说我们去抠图的时候啊，只就去检查啊，用手动抠，这是我们的一个抠图工具。然后如果说你觉得哪里没有被抠到，或者是抠多了，用智能橡皮擦把它擦掉啊，把它擦掉就可以了啊。感谢大家的关注，也感谢大家的支持。今天这集抠图这几课就到这里，谢谢。